等一下，那么着急？好了，这就我看到我过来了，嗨，好，打开。这么大个了，自己还不会吃，走！哦哦，跑到我头顶上来了。下来，下去，找那只大的，那只大的上来把它吓着。他想过来洗澡，好像水不够啊，只有1/3。这只小的怕那只大的，那只大的也欺负他。我给他加点水给他吧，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对，来。他发现饲料了，好吧，你吃，加点水给他。等一下，那么着急？好了，那只大的再慢慢洗，把这只小的，还有2只更小的喂一下。好了，来，给它加点水。好了，又忙了，满意了吧？让你洗个够。